陨星与烟火尘世，暮爬冬夜，灯火阑珊处，那座城远了，问一声城中的你还好吗？爱惜自个儿，珍重岁月。作者陆隐疾和南朝元赵爱军，盗版必究，请尊重自己操心和陆隐。文曲驿站散文诗歌，网图与文无关。谢笑声，爱惜自个儿，珍重岁月，长长短短的岁月，在枝头日渐消疏，花红柳绿已是行过的蹉跎。清风云淡，肃静了冬的风月，万般红尘千头绪，望不穿里还乱。一转身的你，引了离落，不再还。还记得你匆匆奇迹，总是迷落在我的风景里，找不到任何理由从风景走出去。还记得你来时斑驳，总是主宰一个世界给我，捆绑我今生的逃脱。还记得你的呼吸，总是夹进我的光阴阡陌，在梦里以为束缚我的情感世界。世间繁华诸板去，落几红，又上一季秋歌。爱上你，爱上那段岁月，或许记得，或许放逐，或许纠结，尘归尘，土归土，或许一切若秋终叶落，在注定的邂逅婆娑。你我即红尘过客，一起的岁月里，你曾经酿造的醇香，我会收的好好，在心窝。烟火尘世，暮爬冬夜，灯火阑珊处，那座城远了，想问一声城中的你还好吗？爱惜自个，珍重岁月。作者陆隐疾和南朝元赵爱军，盗版必究，请尊重自己操心和陆隐。文曲驿站散文诗歌，网图与文无关。谢笑赏，爱惜自个，珍重岁月。名人名言，人的一生注定会遇到两个人，一个惊艳了时光，一个温柔了岁月。张爱玲。古诗词：渔楼春尊前，你把归期书送戴欧阳修。尊前你把归期说，郁郁春容先惨叶。人生自是有情痴，自恨不关风雨。离歌切莫翻新曲，一曲能教长寸节。只需看见落成花，是共春风容一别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